大家好，我是慧慧，今天用菠菜和三个鸡蛋给大家分享一个好吃的做法，特别适合老人和孩子。下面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吧。首先把菠菜一根根的给它掰开，平时我们可以多给孩子吃一点菠菜，它可以补铁补钙，通常润便，促进生长发育，增强免疫力。掰下来之后再清洗干净，放入开水里面给它焯一下，去除草酸，大约焯个30秒钟，给它控水捞出，直接把它放到料理机里面，倒入150毫升的温水，打成菠菜汁，多打一会儿，给它打得细腻一些，用漏网过滤一下，这样子吃起来更加的细腻。碗里打入3颗鸡蛋，放入1克食用盐，来一点胡椒粉，不喜欢吃的可以不用放，先用筷子搅拌均匀，倒入200毫升的菠菜汁，这个我们一定要多打一会儿，打得细腻一些。搅匀之后给它过滤一下，把这残渣倒掉，第二遍直接过滤到模具里面，这一遍就非常的细腻了。把用肉眼能看到的浮沫都给它撇干净，盖上一层耐高温的保鲜膜，或者是盖上一个盘子都可以，用牙签插一些小孔，防止水蒸气滴到里面。水开之后上锅蒸8分钟，时间到关火，把它取出来，把保鲜膜揭下来晾一会儿，稍微晾凉，用刀子给它划一下，切成自己喜欢的形状。1周2次，宝宝轻松的补铁补钙。7个月以上的宝宝都非常的适合。如果平常孩子不喜欢吃蔬菜，可以用这种方法做，孩子非常的爱吃。喜欢的朋友们就赶紧试一下吧。喜欢慧慧的视频，记得点击关注转发哟，拜拜。